头些日子我自己上这个北海公园去玩去了。哦，到那边玩去了啊。嗯，就沿着这个五龙厅的这个湖边菜叶池旁，嗯，我就看这个湖光山色，嘿呵，阵阵秋风送爽，颇有诗意。你瞧，在当时的情况之下，我的诗性大发。哦，您做了一首诗啊？作诗啊？嗯，来不及了，时间不允许了。对了，您呢？那么我就粗粗糙糙做了一副七言的对联。那就很不容易，您说说这个对联是什么词句？怎么您要听听？哎，我们要希望跟您研究研究。可以可以，您说说这是什么词儿？我这个对子是以风水为题。哦，上联是什么词儿啊？是风吹水面层层浪。好啊，太有意思了啊。见笑见笑。您客气客气。献丑献丑。哪里哪里哪里。惭愧惭愧。太客气了。哎，修修再修。你还有完没完了呢？好玩笑啊，简直。您别看字不多，很优雅，嗯，很有意思。什么话呢？您这下联是什么词儿？下边，哎，哦，您说问这个风字下边，风字下边嘛，就是这个吹呀，口字旁一个欠债的欠字，吹，不费吹灰之力，吹。是这个我知道。哎，对对，我是问您下联，在下面，水面，就是当水瓶这么个讲义了。不能说水瓶了，没写在字面上的水面。我没问那个，我说的是下联下边的，紧下边的，啊，紧下边是层层浪，紧下的那个字就是三点水一个优良的良字，这念浪，水不浪儿吗？这位许不怎么样，您家里有门框没有啊？哎，你这话问的奇怪呀，啊。谁家没有门框啊？这就好办了啊！既然您家有两个门框，您这边贴对子贴上了，嗯，风吹水面层层浪。对呀、啊，那么这边怎么办呢？啊，这啊，在这边啊，啊，哼，您这人怎么这么死脑筋呢？怎么呢？这么没学问？这个对子是死的，要明白。人手是活的呀，你不会再写一个贴在那边去吗？啊？哦，再写一个风吹水面层层浪贴上啊？啊？那怎么念的呢？有俩一样的这么贴的吗？俩一样不行。真是。嘿，你要有这学问，贴仨一样的都行。啊？仨都行啊？那没法念那个。念这个上下联的对子一样词句的，这个念法不同。怎么个不同呢？念上联呢、啊、应当押音，念下联应当挑韵。哦，这样就合了。应当是怎么念？上联是风吹水面层层浪，下联是风吹水面层层浪。嘿，没有横批。风吹水面啊，哎，没糟蹋啊，那一点糟蹋不了，底下剩仨字儿，你拆开当福字儿贴啊，一样。没有出门见喜呢，贴门外头。哎，没春条摆在鞋过来，这是对呀、啊，像话吗？这个还对呢，不怎么样您。怎么说了半天，我就知道是这么回事。什么事？光有一个对子上联没下联，跑这儿唬我们来了。您这儿上北海去了啊？到那天游玩去了，玩去您看着人那儿有几个学生正在那儿联姻呢，人那儿呢说对子呢，风吹水面层层浪，您听见了？光听了一上联没下联，就跑这儿吓唬我们来了啊？轻视我们呢？你这是啊？瞧不起我们？告诉你。三人同行必有我师，能人背后有能人。你看天不言自高，
地不言自厚，人不言自能，水不言自流啊。不能小瞧我们演员，我们相声演员也是演员的肚杂货铺，买什么有什么。哎呀，知道再说，不知道别说呀。啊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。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，秋微可知也。你听，当着广众之下，不加思索，脱口而出，大家哄堂一笑，你岂不羞哉？太可恶了！光一个上联没下联，跑这儿嚷嚷来了。嗯，告诉你不白说你，给你对个下联，让你长长学问。能对个下联？不可以吗？是怎么着？嗯。相声演员不简单，给你对个下联呢，圆圆面子，你好下场啊。好好好，听听你这个上联是什么词啊？风吹水面层层浪啊。风吹水面，风吹我给你对雨打，这是对对子的规矩。风吹对雨打，嗯，听着啊。嗯，我下联是雨打沙滩万顶坑，记着啊，落款的时候写我的名字，跟你一个人说，郭军全保。呵呵呵，太可气。哎呀，原来您就是这个郭军全保啊。哎，然然啊，就是我呀。下联对的这么好。哎，你这个下联太深奥了，不明白怎么讲，请您给我讲一讲。那容易，不怎么深奥啊。哎，那您讲一讲。告诉你，我这下联是雨打沙滩万点坑。怎么讲呢？这好讲啊。嗯，雨打沙滩吗？下雨下一万点，下沙滩上打一万个坑嘛，这才不容易。这就叫雨打沙滩万点坑啊。就您这种解释啊，使您满意？不能满意。怎么不能满意啊？雨打沙滩万点坑，嗯，下雨下沙滩下一万点砸一万坑，这不是蛮好吗？下雨的时候你在沙滩那数下来了。我没数着。没数着你怎么知道他下一万点？他不许下9999点，也不许下10001点，尤其是嘛，这雨都下在沙滩上了，马路上没有，房上没落着啊。那个不算，就算沙滩上，就算沙滩上也就下一万点，准能砸一万坑吗？这个沙滩上有个石头子儿，这雨点到石头子儿上崩碎了，没坑，你拿钻炫给钻坑去。您那叫抬杠。我抬什么杠啊？他无论怎么说，他也比你那没下联还强得多呢。你怎么知道我没下联啊？嗯，你有下联吗？你不说。我们原有下联，我这下联是雨打浮萍点点清。我刚才我看你那样可气，本要讲一讲，你看你那个下联下联紧着一墨粉，我不愿意理你。知道吗？雨打浮萍点点清，长得这相貌就是面目可憎，语言无味。是啊，对错了对子我还没这么大火儿。嗯，最可气你刚才那几句话，先唬我一通，有什么什么什么天不言自高了，地不言自厚，你有多厚啊？没有多厚啊。什么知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。嗯，你知道什么？哦，我都知识糊涂了，我都。嗯，又什么这个演员肚杂货铺，数这句话可气。你这肚是杂货铺啊？啊，大杂货铺小杂货铺啊？小杂货铺吧。来半斤酱油。没预备。没预备什么杂货铺啊？这清理账目，家具出队了，这哈。